年才买了，还没有有钱的朋友们，有钱的朋友们，有才的朋友们，谢谢你们都来了，我要开始过年了。哇塞！来朋友们，前途何巧啊！好事！咦，创业？没事，谁还这么说？我好喜欢。哎，简直遭不住了。朋友，你喜欢我些啥子呢？喜欢你有钱噻。钱不行无所谓嘛，主要是长得帅噻。想当初一穷二白来到华强北，加入芯片行业，收获小弟一个，遇到主人和哥哥，参与当中起成后，钱就挣到这么多。哇塞，哥哥好厉害哟、哦！我背后有两个字，是啥子字？有钱，看到有钱的就是你，明年全部发大财。哎呀，我急嘛，先分给你们老家的五粮液噻。哦，要得，有好久的嘛。不要说干了。啊！好久，就是好久，就是有点麻。我二妈的，我们给大家唱一个怎么样啊？要得。Music。我已经没爱你到地久到天长。我已经会。起码好几位，想不想干新娘子？想。睁大眼睛啊！嗯。就是那个喜欢我吗？好喜欢你哦，刺激啊！高大威猛啊，你改变下一代，老子疯了！长相嘛，关到这儿都一样，老子也是个，但是那个温柔的声音呢？亲爱的，我在家。哦。你才是我的闺女，你选择了我，他还是我，盖章先生，拜托退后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一达天团，我们的飘好学。一会儿，一会儿，在此龙年之际，